今天给三头迷你小河马搓个澡，这应该是从出生到现在第一次洗澡，随便抓一个过来，别眨眼，开搓。今天就不给你涂沐浴露了，给你好好搓搓泥，后面的大肚子明天估计就要生宝宝了。哇，好多泥巴，你们也太埋汰了，没涂沐浴露，下面的水都发黄了。下期准备给后面的大肚子接生，大家猜猜能生几头吧。